炒麻辣海鲜必须放干辣椒、葱姜蒜，先爆火啊！哎，哎呦我的天！小帝王，奥龙下，完了，炒多了。我的爆头啊！生抽、料酒，来点香醋啊，酱油，加入生命的源泉水，老铁们双击啊！老铁们，这一顿炖掉我1个月的零花钱呐！老铁们，我只要800个双击，感谢老铁们的双击，干就完了。哎呀，说的这好热，哎呀，哎呀，看这怎么样？哎呀，还行吧。哎呀。真鲜，把鳃去掉啊！这个螃蟹必须得把鳃拿掉，然后从中间咔嚓，啊，肉还是不错的。哦，大翅背像不像大鸡冠子？哎，来一个。这玩意儿不错呀，这玩意儿。嗯，大虾够不够个儿？哦，刚出锅的。哎呦，还有黄。嗯，再黄上哈。老铁们觉得过瘾的啊，双击走一走，活到299。我猜这里面有大米，如果有，老铁们给我个双击行不行？哎，哎呀，争气啊！哇、真有，老铁们！有沫啊！不好意思，黄扯断了，但是还算不错，还算很完整。啊，吃海螺把这地方啊去掉，这是它的苦胆，这可是好东西啊！这个地方就是好东西了，这是黄，晶莹剔透的，先给它造了，然后呢，把这地方，这是肝儿啊，给它挤出去啊，吃多会迷糊，但是我一般吃完迷糊我就睡觉了，听说只有未来的土豪和未来的富婆才能看到此视频，你说这怎么整？哎呀，奥龙！过瘾。大黄蚬子肉。来一块，哎呀，焦黄啊，
只要是路过此视频的老铁，最近的好事全往你身上扑啊！你说这咋整？来一个小奥龙，哎呦我这小肉，是不是挺鲜？小型澳洲龙虾，小帝王，来个腿啊！这个只能吃腿呀，这个。哟，不错呀，这个肉啊，这个肉不错呀，这个肉啊。小蟹棒。据说呀，只有未来的土豪和未来的小富婆能看到这个视频。不双击等啥呢？哎，点开了。有太多老铁私信我，让我开帝王蟹的壳了。老铁们，我开了，这个双击给不给看你了。哎，这也没啥玩意呀。啊，这是它的巨型的大鳃，这不能吃。这中间这，算了吧，别吃了。吃迷你小八爪，我建议是一口一个呀，这样才过瘾呢。哎呀，咦，好。呱呱呱！哎，做好了。哎呀，牛蛙。这天天有人发私信呢，张玉竹来了，一块必须是2大条啊！哟，哎，开喽！每一条都改造花刀，更入味儿。今天咱们吃点啥？大众情人龙虾尾，来一罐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大虾尾！开个龙头，
这叫什么？虾脑黄儿，再来点肉。